第一神召会，你属灵的家，你爱他吗？你关心他吗？我们呼吁你出席2013年的会员大会，3月24日，2013年星期日下午1:30，获选出2013-2014年的执委。张永顺弟兄，37岁，86年接受耶稣为个人救主，并在95年参加第一神召会。他在95年至2007年之阵参与粤语聚会的服事，有音乐事工、青年团长、事工委员会、核心领袖等等。他在2006年被委任为执委会主席。永顺弟兄太太林李燕姐妹曾是黄群王牧师的秘书，他也活跃在粤语聚会服事。他们现在育有一男一女。吴天杰弟兄，53岁，房地产经纪。他曾在1996至2006年晋为本教会执委，现在侍奉岗位是小组组长和家主。他也教导301课程和参与培训夜校的教课。他也是第一幼人园的董事。他的太太 Jessica 在精明中心侍奉，他儿子在英语聚会的501团随侍奉。林义强弟兄，40岁，业务部署和操作的主管。他自英人时在父母林兆华夫妇带领，在本会成长。他在15岁时被圣灵充满，并在同年接受水礼。他在本会参与敬拜侍奉已超过20年。目前他是本会501事工的核心成员。他的太太是李桂平姐妹，任职于世界宣明会的行政和营运部门。他们育有两位可爱的人女。王丽妮姐妹，32岁，她是一位小学老师，同时她也在一所大学继续深造。她在2000年时接受耶稣，并在槟城宝石浸信会受洗。中学毕业后，她利用等待成绩放榜的3个月时，正在教会全职服侍。丽妮姐妹在2007年加入吉隆坡第一神召会。4年前，她开始被委任为小组组长，至今。除此之外，他也参与祷告事工，并成为多人的代祷者。梁志光，今年38岁，生长在基督教家庭，在本会受洗参加粤语聚会。2003年蒙上帝呼召，全职在福音机构服事，之后创办飞鸽传播及在香港开设分公司，专注于基督教福音媒体制作及发行。他曾担任教会2届执事及差传播委员。梁弟兄曾在香港修读神学及媒体宣教训练，他是梁建生夫妇的儿子。2000年与赵子贞姐妹结为夫妇，2012年诞下儿子。方家雄传道，35岁，2004年加入吉隆坡第一神召会，育有2名儿子，在马来西亚圣经神学院修读神学学士，现在在香港善智领袖学院修读研究硕士，现任修获事工部主任，马来西亚基督教青年协会全国总会长，从事青少年工作长达12年，成为多阵教会青少年事工的咨询顾问，并协助多阵教会培训敬拜团。余翠翠姐妹，在传销公司工作，现任国际总经理。1996年在沙鲁越决志信主，于2002年参加吉隆坡第一神召会。他曾在101和201团随服事，之后也一直积极参与教会事工。目前他担任小组组长，以及在小组里带领赞美敬拜。此外，他也在姐妹团契里服事，和经常受邀担任教会各种聚会的司仪。敬请各位出席3月24日2013年星期日下午1:30。